可能是噔，没有没有，我喜欢那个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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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然后我就会整个呼呼呼呼，大家知道什么歌吗？那个什么歌啊？是真的 ，Billie Jean， Billie Jean， 对对，我刚讲的 ，Better kiss not my son。对，然后那个歌前面有很多的细节，然后每次听到那个歌，我就会呈现像我第一首歌唱的那种空间一样，就很希望关上门，然后开始自己跳舞这样子。虽然不是很好看，但是因为只有自己看见就没有关系。你们心中是不是也有这样的一首歌？大家可以想一想，待会可以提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你的小世界。可以不同的 style 哦，例如说可能是罗百吉的 rap song， 对不对？然后他有一首歌，我一直很难进入那个世界，到底在哪里？叫做《苏伟在哪里》，你们有听过这首歌吗？有，你有认真研究过这首歌吗？没有。我上次很认真研究这首歌，我连扣都抓不出来，因为它只有一个音，滴滴滴滴这样子，好吧？然后他的副歌就是，哎，你有听过《苏伟在哪里》这首歌的人举手一下。大家都不知道对不对？太好，来分享。不知道这首歌副歌就这样唱：苏伟，苏伟，苏伟，苏伟在哪里呀？苏伟，苏伟，苏伟，苏伟在这里呀？就这样，这就是副歌。好，很开心，大家有空可以去查一下。那这大家可以想一想，那首属于你自己小世界的歌到底是什么？对，可能是《如果云知道》啊，对不对？我知道阿平很喜欢。阿扁现在是如云，那我们就来唱下一首歌曲。那这首歌也是我自己的小世界，在我